几乎所有学校的食堂都有一个环节，叫试餐，就是让一名老师在学生吃饭半小时前到食堂吃饭，吃学生的饭。吃完半小时后，试餐老师没有任何不适，今天的饭菜才被允许端上学生的餐桌。可是今天试餐的老师死了，局长亲自带队，一路上絮絮叨叨。这学校虽然是不大，但是这个学校的特殊性大家都能理解。今天出这么大事，一定全乱套了。咱们快点去，在记者去之前就把这个事压下来，要不然这所学校就保不住了。局长协调交警一路绿灯，可我们到的时候还是慢一步。学校外围着一大圈的家长、记者，场面很乱，众人挤破脑袋要冲进学校一探究竟。请问是真的吗？学校食堂的饭菜吃死人，究竟怎么回事？学校食堂的饭菜怎么会有毒？我们孩子的健康如何能保障？今天毒死了人，以前的饭菜会不会也有问题？立刻给我们个说法！退学费！退学费！学校食堂毒死人的新闻和视频在各大短视频 App 本地频道稳居榜首。市里分管教育的领导们也陆续赶来，大车小车把学校外的停车场停得满满当当。李法医拎着药箱在前面跑得飞快，局长一遍一遍催促着：“快快快，跑几步，跑几步！”死者池战是今天的试餐教师，我看着墙上的试餐排班表，18号星期一，试餐教师池战。死者提前半小时来食堂试餐，吃了一个馒头，一份炒青菜，一碗鸡蛋汤。15分钟后出现呕吐症状，20分钟左右开始抽搐、流涎。食堂厨师发现后立即向校医室呼救，同时拨打120。校医赶来，急救措施还没做完，人就已经陷入深度昏迷。等救护车赶到时，池战已经气绝身亡。医护人员诊断中毒死亡后，立刻拨打了110。这所学校是大多都是住宿生，早晨起床后要先晨跑再吃早餐。各宿舍的值日生是不参加晨跑的，收拾完宿舍就早早到食堂门口排队等待开饭。所以池战从试餐到毒发死亡的整个过程都被门外的20多名值日生亲眼目睹。现在很多孩子都有智能手机，这件事一传十，十传百，很快就被传得沸沸扬扬。局长站在一众领导前给我们下达命令：学校食堂出现中毒致死事件，这是巨大安全问题。什么人投毒？什么目的？学校里是否还有其他危害学生人身安全的隐患？必须给我全力以赴的查清楚。学校的戚校长和我们邓副局长很熟。老戚啊，不知道学校还有没有其他的安全隐患？上面的意思是今天让学生们全部离校，由警方接手学校进行安全排查。戚校长用一块洗得发白的蓝白格手绢哆嗦着擦着额头上的汗珠。行，我这就去安排。炒菜的王师傅说自己头晕呕吐，局长一个眼神，2个特警队的小伙就将人送去医院。现场拍照后，法医简单的对尸体进行了勘查，死前肌肉震颤、弓脚反张、痉挛抽搐，初步怀疑神经毒素中毒，后续还得回去做进一步的测试。鉴定科对3种食物和所有原材料进行采样，物证袋大包小包就装了半车。最快多久能出结果？我问鉴定科同事，2、3天吧，涉及的东西太多了。尽快吧。事关重大，我们现场成立了专案组，我是组长林海鹏。从现在开始，全局上下所有科室所有人都听你调配，3天把案子给我破了，把学校里所有的安全隐患给我消除掉。我看着陆陆续续往外走的孩子们，抬手敬礼。是。戚校长实在太忙，协调学校和家长，给上级汇报打报告，几乎脚不沾地，几次找他都被打断。戚校长不停用手绢擦汗，接起一个又一个的电话，最后满脸抱歉地看着我林组长，真的对不起，这事实在是太多了，我先去办公楼一趟，马上就回来。这所学校是小学初中一体的，地点十分偏僻，属于传统意义上的村校，坐落在村子里，以学校为中心，方圆30里，连个像样点的超市都找不到。不仅环境差，设施配备距离市里其他学校更是差一大截，小学加初中一共不到100个学生。因为生源紧张，所以来这里上学的门槛极低，被其他学校开除劝退的、超龄的、户口材料不齐全的、家里贫困交不起学费政府义务资助的、父母外出打工留守的、智力低下的，只要能生活自理，这里几乎都接收。市里也有将这所学校搬迁合并的计划，可是没有其他学校愿意接手这烂摊子不说，一旦合并，按照正常规章制度来，这里很多的孩子将无学可上。戚校长为这所学校尽心尽力的事迹，我们都听说过。今天亲眼看见这样艰苦的环境，更是对这个一身朴素的小老头充满了敬佩之情。您快忙去吧，我们先自己转转。戚校长走到门外又折返回来，看我这个脑子都忙忘了，我找个熟悉学校环境的人带着你们吧。说完，戚校长急匆匆带过来一个女孩，这是田盼，她从小就在咱们学校，这都快成她家了。你们想去哪，想问什么，就让她带着你们，
这学校里大大小小帕尔哪都熟。帕尔是个有点腼腆的女孩子，抓着衣角，小心翼翼打量着我们，眼神里有几分探究，还有几分怯生。林叔叔你们好，叫我帕尔就行。你们想去哪我带你们去。咱们学校有监控室吗？有，咱们去看看。一路上帕尔都很紧张，我随口与帕尔搭话。别的学生都回家了，帕尔你家长没来接你吗？我妈妈在我很小时候就没了，我爸爸很忙，我平时都是住校，放假也很少回去的。帕尔一路上扶起倒在地上的扫帚，挪正被学生踹翻的桌子，关上被风刮开的窗户。看得出来，这个小姑娘真的把学校当家。这小姑娘真不错。身后的同事悄悄和我念叨，我同意点头。帕尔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不是刻意而为，完全是下意识的动手。看见班级门被踢出个大坑，情绪还有一瞬间的低落，就像在自己家发现自己常用的碗被家人洗碗时不小心磕坏一角一样，无奈又心疼。监控室在校门口，保安亭里的保安正在与路过的老师滔滔不绝。我觉得很有可能就是李杰那小子，对池老师怀恨在心，先是滑车，然后又投毒。那孩子都离开学校这么久，不可能是他吧？多半是他。我给你们说，池老师的车就是他划的。13号那天下午没放学，我去食堂门前巡逻，就看见个小孩在池老师车前蹲着，我吆喝一声，他就跑了。回来一看监控，就是李杰那小子。见我们的到来，保安赶忙闭上嘴，与保安唠嗑的老师也急匆匆推着自行车离开。把今天食堂的监控给先我调一下，小胡你把学校近几天全校的监控都拷贝一下。学校摄像头属于公共设施，不允许直接拔卡。好的队长，从几号开始考？小胡问我。正常情况下只拷贝近3天的就行，想着刚刚保安的话，从13号不，从12号开始拷贝吧。厨房的监控是高清的，但保安室的电脑没有配备音响，听不到视频里的声音。画面里洗菜师傅、面案师傅还有炒菜的大师傅各司其职，从凌晨3点一直忙到5点半。帕尔看到炒菜大师傅叼着烟咪着眼炒菜，烟灰随着动作落在锅台上时，赶忙开口解释。王师傅家里比较困难，跑整整一夜的出租车，完事就来炒菜，有时候困极了就会抽根烟。我已经告诉他，让他下次注意了。说罢就在监控里看见帕尔走进来，看见锅台上的烟灰后，先是指着烟灰皱着眉头对王师傅说了几句话，随后又利索地从洗漱池里拿出一块抹布，将锅台擦干净，放回去时还撸起袖子揉洗几把刚刚擦烟灰的抹布。洗完回头似乎觉得还是不妥，几步走到墙上贴的禁止吸烟牌子跟前，又点着牌子给王师傅说了句话。王师傅挠着头嘿嘿一笑，点头称是。视频里的帕尔才有几分笑模样。从墙角转身，还不小心碰到了承诺堆好的鸡蛋，看着歪曲的鸡蛋塔，帕尔不放心的将最上面4摞取下，然后又取下1摞，放在柜子下，将歪曲处一一调整后，又将刚刚取下的5摞小心翼翼的一摞一摞堆回去。看着立得笔直的鸡蛋塔，王师傅似乎打趣几句帕尔，帕尔不好意思的低头快步离开了。保安和我们一起看着视频，气愤开口：我家那个臭小子要是有帕尔一半懂事就好了，看看人家不仅学习好，还眼里有活，动作麻利，想的全面做得周到。我家那个和大爷一样，天天在家里一躺，还嫌弃手机不是最新款呢。帕尔有些羞赧，没接话。视频里接下来3个大师傅继续忙活，打鸡蛋汤、蒸馒头、分发学生餐具，直到池老师黑着脸进屋。面案大师傅给池老师盛饭，从炒青菜里挑了冒尖的半碗肉片，勺子探到半米高的汤桶里，反手一转打满1勺鸡蛋，舀到碗里，再拿个馒头送到池老师跟前。池老师即便看见如此特殊的待遇，脸色也没有好看半分，低着头气呼呼吃饭，连一句话都没有给站在一旁的3人说。3人见状站一会，便各自忙活去了。池老师吃完饭，坐在餐桌跟前刷视频，期间还放大看了几次。15分钟后，池老师出现呕吐症状，压抑几次失败后吐在餐厅地面。洗菜师傅闻声赶来，赶忙上前给池老师拍背。池老师几分嫌弃地躲开洗菜师傅的手，歪着头对洗菜师傅说了几句话。洗菜师傅愣了一下，看着自己的手，赶忙背在身后擦拭几下，然后悻悻离开。又过2分钟，池老师似乎有些意识模糊，趴在桌子上。洗菜师傅拿着拖布过来，拖完地，犹豫地看一会桌子上的池老师，最后用手敲敲桌子。敲了几下，池老师没有反应后，洗菜师傅慌张地叫来其余2位师傅。这时，池老师已经出现抽搐流涎症状。王师傅拿起手机打电话，又对洗菜师傅说了几句话。洗菜师傅急匆匆跑出食堂，2分钟后带来了连衣服都没穿好的校医。校医伸手掏出池老师嘴里的呕吐物，拿起一根筷子垫在池老师牙尖，随即立刻对池老师进行了心肺复苏。王师傅又打了几个电话，校长和其他老师陆续赶来，直到120医护人员到来，对众人宣告池老师的死亡。能看得出来，不到45分钟的整个毒发过程，池老师承受了巨大的痛苦。第一次见证一个人的死亡，
帕尔在一旁看得脸色发白。几个人刚刚看得太过入迷，竟然忘了帕尔还在跟前。我赶忙暂停视频。帕尔，你先回去吧，一会需要我再叫你。帕尔点点头，失魂落魄地走出去。接下来又将视频向前拖动，从前一天下午几个装卸工人送进来青菜鸡蛋，一直到凌晨3个师傅来做饭，中间再没有人来过食堂后厨。小胡操作着拷贝视频，我递给保安大叔一根烟。大叔笑着拒绝我不会抽烟，谢谢啊。我继续开口，大叔，这个池老师是个咋样的人啊？池老师人不坏，就是脾气不太好。林队长，我建议你们查查李杰，那小子和池老师有仇。保安大叔把自己知道的和自己猜测的一股脑都说出来。李杰是咱们学校的刺头，学校供他和他姐白吃白喝那么多年，他一点感恩之心都没有。半年前他姐没了，全校都知道是个意外，偏偏他说他姐是被人害的，还说什么烫烟花之类的。因为当时全学校只有池老师抽烟，那小子就盯上了池老师。池老师脾气不好，李杰那小子一找茬，池老师就动手。不是，也不是动手，就是拿戒尺打2下。不信你们回去看监控，我们学校的老师是绝对不会体罚学生的。林队长，我也就是为了帮你们早点破案，你们可千万别给上面说啊！要是他们知道学校里有老师拿戒尺打学生手心，我们这所学校就更干不下去了。这所风雨飘摇、岌岌可危的学校，连保安都在谨言慎行的守护着。我们没事给上面说这个干什么？我们就一个目的，就是破案，然后解决学校里可能存在的其他安全隐患。别的不多说。保安得到我的保证，才继续开口。俩人的仇越结越大。李杰姐姐一死，李杰学费没着落了，他再去池老师那找茬。池老师把学费的事拿出来一说，李杰就收拾东西要辍学。校长和帕尔几次上门都没劝回来。后来李杰就在外面找个修车的工作，校长见实在劝不动，李杰上学这个事也就算了。那刚刚我们来时听您说什么划车的事？池老师前几天提辆新车放在食堂侧面空地被划了，12号、13号连着划了2次，一次比一次惨。第2次从车头开始用钥匙画了整整一圈，听说要维修就得全车都重新补漆。别看那块没监控，但是我敢保证，绝对是李杰那小子干的。就13号那天，我亲眼看见李杰那小子在池老师车前蹲着来。学校里还有监控死角。小胡不解，食堂侧面正对教师宿舍楼后面，里面住的都是老师，本来是有监控的。可老师们在宿舍里干什么都看到一清二楚，所以那个摄像头坏掉之后，根本没人张罗修，校长就也默许了。保安一边说着，一边调出13号的监控，那个地方是监控死角。可是30秒后，在不远处的墙角监控里，清清楚楚拍到一个爬墙的身影，个子不高，一件暗红色卫衣，人很瘦弱。这就是李杰，看路线，他就是从池老师车方向来的。我大概看了一眼路线，果然是。找今早这个位置的视频。小胡很快操作。一模一样的位置，一模一样的暗红色卫衣，一模一样的路线。保安激动大喊：“你们看看，就是他，一定是他！食堂侧面那块有个小窗子，他一定就是在那投毒的。他姐姐之前在食堂帮忙，他对食堂那么熟悉，他一定计算好了。”我让小胡继续下载视频，我想立刻去食堂侧面的监控死角看看。鉴定科吗？刚刚食堂侧面的窗口，你们采样没？快派个人回来再采一次。一出门发现帕尔竟没走，抱着腿坐在台阶上。林叔叔，你要去食堂吗？帕尔眼睛红红的，明显刚刚哭过，可看见我还是努力保持着镇定。我带您过去吧。一瞬间我有些心疼，叔叔自己过去就行，叔叔记着路呢，你回去休息一会儿吧。叔叔，我没事。帕尔一边用手擦脸，一边用力挤出笑容，还是我带您过去吧，校长还在忙，一会您去别的地方，总得有个人带路的。看着小姑娘固执的样子，我便没有拒绝走吧。食堂侧窗虽然有防盗窗，但是钢筋之间距离很远，通过一个成人的手臂完全不成问题。而且窗口那正对暗面，我记得在监控视频里，炒菜的王师傅几次都把切好的肉片、掰碎的青菜、打散的鸡蛋放在暗面上。如果在窗外投毒，很有操作空间。鉴定科的同事又过来采样，里里外外无一遗漏。听说炒菜的王师傅洗完胃已经没事了，我和小胡赶忙去了医院。王师傅在尝菜的时候误食少量的氟乙酸钠，加上被人命案一下就住院了。那个不是我下的毒啊，和我没关系啊。屋内有视频，全程监控的。早晨校长他们好多人路过都能看见我，还有帕尔也能为我作证的。池战的死和我可没有关系啊。王师傅下的不轻，和视频看到的内容也都对得上，而且两人无冤无仇。简单了解情况后，我们便告辞离开。随后我又带着小胡直奔李杰所在的修车厂，地址是校长告诉我们的，他还想让帕尔带我们去，觉得不合适我们就拒绝了。到地方，修车行老板听闻我们是警察要找李杰，第一句话竟然是李杰姐姐的事有眉目了吗？我们一愣，不是，因为别的事。那修车老板明显很失望，摇摇头叹了一口气。李杰，有人找你。
李杰出来还穿着那件暗红色卫衣，衣服有些大，松松垮垮的挂在身上，油渍把胸口染得锃亮。李杰个子不高，很瘦。你们是？我们是警察，来找你是。话还没说完，李杰满脸兴奋地打断我们的话：“是我姐姐的事，有线索了吗？”他的反应不像作假，见到警察，他真的很开心。小胡疑惑地看向我：“我拿出证件，你认识池战吗？”李杰的脸色变得有些难看。我说了，他的车真的不是我划的。说完就想转身回去，小胡眼疾手快地拉住他。见小胡动手，修车厂老板和几个员工慢慢向我们靠近。修车厂老板姓池的那个狗东西，就是赖我们小杰呢。在学校讹钱讹不到，就出来讹别人。警察同志，你们可不要只听信他的一面之词，不是划车的事。李杰他手机里真的有视频对吗？李杰这句话让我们一头雾水。什么视频？我姐姐的视频。李杰主动和我们回来了，因为他只有16岁，并没有在审讯室，一间不常用的办公室。今天早晨你回学校干什么？李杰盯着我们没回答。你去食堂侧面窗口干什么？他还是没回答。我开口，池战死了，在食堂吃饭被毒死的。李杰有一瞬间的诧异，很快就换了神色，癫狂的哈哈大笑。他活该，他早就该死，他这个畜生早就该死。他把桌子拍得啪啪作响，那一瞬间仿佛变了个人。安静，安静点！李杰似乎失去理智。姐姐，那个畜生终于死了。姐姐，你在天之灵可以安息了。哈哈！李杰后来已经不知是哭还是在笑，泪痕在他漆黑的脸上冲出2道浅色。李杰不停地重复谩骂着池战，夹杂着对他姐姐的话，前言不搭后语。见李杰如此失常，一时半会估计也问不出什么来。我让小胡先看着他，我回了学校。我觉得我应该找到池战的手机。刚刚李杰得知池战死讯的反应很怪，但是一时半会我又说不上来是哪里怪。从最开始见到我们的开心到得知池战死亡的癫狂，都不太像一个16岁孩子的正常反应。再次回到学校，戚校长终于不那么忙。戚校长一面给我们倒水，一面开口：“真是不好意思，这个事实在是太严重了，还没来得及给你们倒口水喝。我没和他多客套，早晨您去食堂侧面窗口来着。我几乎每天都去看看，不去看看，孩子们吃饭我总不放心。有发现什么异常吗？”戚校长回忆了一会：“没有吧，很多老师也会从那里路过，和王师傅唠上几句。池老师和李杰有过结识吗？”戚校长似乎早有预料，长叹一口气之后说道：“李杰也是个可怜的孩子，一出生就被扔在孤儿院门口，还不到8岁，孤儿院倒闭，他性格孤僻，没人愿意领养他。比他大10岁的李秀秀，为了让他上学，就把他户口放在自己名下。李秀秀也是从孤儿院出来的，智力有点问题，但是干活是一把好手。学校见他们姐弟俩怪可怜的，就让他们都在学校吃住。李杰上学，李秀秀就在后厨帮忙。后来李秀秀有一天早晨在食堂帮忙，出了点意外，去世了。”戚校长似乎不太愿意回忆这件事。从那以后，李杰就更孤僻了，不仅不好好上学，还到处说他姐姐是被人害死的，甚至还3番5次去找池老师，说池老师是杀人凶手。李秀秀是怎么没的？一天早晨站在锅边熬鸡蛋汤，不小心掉到里面去了。鸡蛋汤滚热又粘稠，人连声都没出，当场就没了。因为这个事，当时食堂的几个师傅都有心理阴影，纷纷辞职。当时没报警吗？戚校长似乎有些难言之隐。林队长，你也知道，这个学校的存在本来就不容易，出事就更难说了。老师们去哪都行，你看看那些孩子呢？除了这里，哪还有学校愿意要他们？我脑海中突然出现帕尔的身影，那么乖巧懂事，把学校当成家。现在池老师的事一出，这所学校怕难再继续下去。我也不免有些惋惜，跟着叹了一口气。后来呢？李秀秀意外死亡后，学校要出钱给李秀秀火化下葬，可李杰那孩子死抱着李秀秀的尸体不让，非说李秀秀的死有蹊跷。他非说李秀秀后背的烫伤是烟花，是用烟头烫的。当时整个学校里只有池老师一个人抽烟。从那以后，李杰就盯上了池老师。池老师脾气有点不好，李杰一去找池老师，池老师就收拾李杰一顿。说到这里，戚校长说到这里有些迟疑，很快又把话说完。我也不藏着掖着了，发生这个事，学校多半是保不住，我就实话和你们说吧。李杰一去找池战，池战就动手打他。池战以前当过拳击运动员，下手挺重的。可是李杰越挨揍越说池战心里有鬼，越是去找茬，我们拦都拦不住，拉也拉不开。李杰没想过报警吗？一开始想报警来着，被劝住了。后来在报警的时候，李秀秀已经火化完下葬，而且李杰因为这个事也变得疯疯癫癫的。派出所来看完监控，李秀秀确实是自己掉到锅里的，这个事也就不了了之。李杰今天的状态还真有几分疯疯癫癫的样子。划车是怎么回事？这个月池老师提辆新车
就放在教师宿舍楼后面食堂侧面的那个空地上。12号那天，池老师的车前不知道被谁给划了一块，池老师非常生气，就在全校翻天似的找划他车的人。他教过的班级，他打过的人，他觉得有可能的，不管男的女的，叫出来就是一顿耳光。我听到这里，心里觉得很不舒服。他敢这样体罚学生，你们不拦着？拦呀，拦不住啊！他就像个疯狗似的，趁着大家都在上课，自己把学生领到教师宿舍楼后面动手。那块没监控，我们想发现都发现不了。小胡在一旁攥着拳头，要是因为不好好学习挨2巴掌我也就忍了，因为自己那辆破车打人搞审讯，真当这里是法外之地呢。戚校长赶忙给我们杯子里添水。池老师那个性格是挺容易得罪人的。我抿口水，我听说他的车13号又被划一次，可不是吗？他找了一圈也没人承认，晚上和我们吃饭，自己还念叨啧啧，找1天也没人承认。难得真是我自己开车时候刮的。结果第2天一早起来，他差点没气炸喽，从车头到车尾圆圆整整的画了一个圈，特别狠，都见铁皮了。他在保安室蹲了1天，就怒气冲冲的出去找李杰了。一开始李杰还承认13号是他画的，后来池老师一说修车要花8000多，李杰就改口说不是他画的。后来池老师就在那个修车厂门前蹲着骂，影响到人家生意，李杰就找我让我帮忙解决。我们在修车店协调过一次，当时俩人新仇旧怨的也没解决，说18号周一再协商，我还没见到他人呢，池老师就出事了。按照众人所说，李杰投毒的嫌疑真的很大。这时一个同事匆匆跑来，手机找到了，手机在食堂下水道找到的，现在还在滴滴答答流水，快拿回去修复数据。李杰对池战手机里有他姐姐的视频很笃定，这不对劲。正好戚校长接完电话又要出门，我便带着手机回了单位。修复数据也需要一段时间，我趁机仔细看了学校12号和13号的监控视频。这一看又发现个大事，李杰13号可不止来了1次。13号下午学生没下课时，李杰翻墙进校，在食堂侧面教师宿舍楼后面的监控死角处停留大约15分钟，然后被保安追逐，仓皇翻墙离开。13号晚上9点30再次翻墙进入监控死角处，直到11点左右离开，期间在监控死角大概待了2个小时。18号凌晨4点30左右，他翻墙进校后，用一张卡片敲开了校长办公室的门，在门口看一眼后转身下楼去了食堂侧面的监控死角，在食堂侧面停留大约20秒后又跳墙离开。校长室的门口我记得贴着各种教师值班表，其中就包括教师试餐表，这很有可能是一起预谋作案。现在李杰已经平静许多，这次在审讯室，你今早翻墙回学校干什么去了？池老师的手机里有没有我姐姐的视频？现在是我在问你的话，不是你问我。我用笔敲下桌子，他低头沉默。接下来我无论说什么，他都不接话。池老师的手机已经找到，就在楼上修复数据。听见我这么说，他眼睛一下子亮了。真的？你今早回学校到的，干什么去了？他摇摇头，在他手机里找到我姐姐的视频之前，我不会告诉你们的。那我们说点别的，你13号去学校2次，分别干什么去了？等人。等谁？我也不知道，我没见到。他让我去，说手里有我姐姐死亡的真相，我就去了。可是我的等了2个多小时都没有见到。对方如何联系你的？匿名邮件。对方说你姐姐的死和池老师有关，所以你今早就投毒杀害了池老师，对吗？我突然变得严厉。理论上一个16岁的孩子应该会害怕的，害怕才容易突破心理防线。可是李杰不仅没有害怕，甚至比我还激动，小小的身板拍案而起，气势比我还足。为什么我姐姐死了，你们匆匆结案，什么都不查？池战这个垃圾败类死了，你们查得这么认真？就因为我姐姐是个弱智，而她是个正常人吗？还是因为我姐姐是个没人要的锅，而她是学校老师吗？他像一头发狂的小兽，说完眼泪又在脸上画了2条淡色的道道。我没接他的话，从桌子上抽出2张纸巾递过去。查清池战的死因是我们的职责，与他的人品地位没有任何关系。你姐姐去世之后，你曾经报过警，那出警的人也一定像我一样，不在乎你姐姐的智力和身份，对她的死亡认真调查。他们没有，他们说我姐姐就是意外死亡，他们还让我别闹，他们只看一眼监控就走了。那我来，你认真回答我们的问题，配合我们调查。这件事结束之后，我来重新调查你姐姐的案子。你不会骗我？你说的是真的？真的。等池战手机的数据修复完，看到我想看到的东西，我就什么都告诉你。这孩子绕了一圈又固执的回到起点。可是从李杰的表现来看，他还真的知道些什么。我又回到学校，既然在教师宿舍楼后面，那或许会有目击证人。教师宿舍楼正门口有一个冲外的监控摄像头，什么人进出可以拍得清清楚楚。进到宿舍楼里面就没有摄像头了。小胡抬头找半天都没有，只有烟雾传感器的红灯在一闪一闪的。
后来想想也是人之常情，宿舍楼还是老式那种，没有室内单独的卫生间，只有走廊尽头两端的2个公厕。老师们半夜着急起夜，被拍到总不大合适。戚校长把所有老师的联系方式都拿给我，很多老师也一并离校。宿舍里的人不多，敲开1楼楼梯拐角旁边的第一间，开门的竟然是帕尔。林叔叔。帕尔礼貌地同我们打招呼，还邀请我们进屋喝水。帕尔的窗户正对着池老师的新车，我们便没有拒绝。帕尔的屋子收拾得十分干净，墙上贴满了大大小小的奖状，整面墙都是金黄色。小胡对帕尔竖起大拇指：“帕尔，你真厉害，一看就是个好学生。”小姑娘似乎有些不习惯被夸奖，低下头，很小声地说句谢谢。屋里一个废弃的单杠包上花皮当做衣架，墙角还有一个活动的白色5层舞台台阶当鞋架，柜子里锁着几个苹果和一摞鸡蛋，和食堂使用的鸡蛋一样，棕色的纸盒子少了一颗。小小的屋子里满是女孩努力生活的痕迹。怎么在学校还自己带鸡蛋吃啊？我每个月16号回家，这是家里人给拿的笨鸡蛋，说有营养。哦，那帕尔12号和13号，你有看见池老师的车是被谁划的吗？我睡觉的时候总是把窗帘都拉上，所以没看到。我们也不指望从小姑娘这里问出些什么。池老师第一次车被划的时候，我就建议他安装一个车载监控，也不知道他有没有听。帕尔领我们到窗口看向外面的车，小胡眼睛好使哎，林队，里面好像真的安了行车记录仪。我们赶忙出门，找到池老师的车钥匙后打开车门，行车记录仪是安装了，可是里面没有内存卡。小胡这个型号的行车记录仪本身自带内存，鼓捣一会，发现行车记录仪是16号才安装的。里面一小段乱糟糟的场景，一群人匆匆上台阶，只拍到腰部以下，摄像头角度不对，电量也不足，加上画面不清楚，甚至不知道里面的人都在干嘛。再往后看，行车记录仪就没电关机了。先拿回去吧。接下来帕尔又带着我们走访了宿舍楼内的几个老师，也没有什么收获。4楼顶楼的拐角，楼梯被一个大铁门锁死，上面的钥匙只有校长有。帕尔告诉我们，我看了眼铁门，没说话。这时手机响起，鉴定科同事的。老林，死者死因确定了，服用了致死量的氟乙酸钠，烈性剧毒，以前当老鼠药用，后来被国家明令禁止。我匆匆下楼，毒源确定了吗？也已经确定，但是很奇怪。怎么了？我们在鸡蛋汤里检测出氟乙酸钠，剂量还不小，可是在其他检测中发现，鸡蛋汤的氟乙酸钠可能来自2处。不仅在窗口的采样里发现氟乙酸钠的粉末，同时在当天早晨使用的所有鸡蛋里和蛋壳外面都检验出大量的氟乙酸钠成分，所有鸡蛋的里外都有毒药成分。事情变得越来越复杂，2处毒源。假设窗口投毒的是李杰，目标是池老师，那么另一起呢？所有的鸡蛋都有毒，目标是不是全体学生？会不会这本就是2起谋杀案件？事关重大，我回局里汇报，副局长们都出去培训，还要2天才能回来。我便直接给局长汇报，局长亲自传达命令，全面封锁消息，立刻追溯毒鸡蛋来源。鸡蛋外箱上印的地址我们去过，人家根本不知道这回事。白跑一趟后，我们回到学校，当我们询问食堂负责人鸡蛋来源时，对方明显一愣。鸡蛋的采买是戚校长直接联系的，我只负责接收。我们到戚校长办公室时，戚校长正在找茶叶，似乎早就知道我们会来。林队长，你们别多心啊，这鸡蛋不是我违规采购要挣钱什么的，实在是有不得已的苦衷啊。来咱们学校的孩子，家家有本难念的经，我就想着能帮一把算一把。这鸡蛋是一个学生家里的，那你也不能把其他孩子的性命置于危险呀。小胡有些气愤，咱们的老师总会挺在第一线不是吗？再说了，鸡蛋汤有毒又不代表是鸡蛋有毒，或许里面有什么误会呢？戚校长说这话时有一种莫名的自信，这种自信与之前他和蔼可亲的样子判若两人。小胡还要说什么，被我按下。戚校长拿出早就写好的纸条，这是地址，你们去就知道了。在巷子里左拐右拐，伴着鸡棚的臭味和咯咯咯的鸡叫声，我们敲响门，来啦！开门的竟然是帕尔。林叔叔。小胡退后一步，看眼门牌号，没错，就是这。怪不得校长会冒着违规的风险用他家的鸡蛋。若这个人是帕尔，那就不奇怪了。帕尔在学校里不仅是个成绩出众的好学生，更像是一个小管家。虽然是个孩子，但是对学校的付出比一众老师还多。小胡也收起咄咄逼人的架势。帕尔，学校吃的鸡蛋是你家的呀？帕尔回头看看一地的鸡毛，帕尔家不大，院子也很逼仄，两边摆放着3层改4层的鸡笼，每一层都很矮，里面的鸡很难站直，都弓着被费劲的将头探出来啄食。笼子下面是厚厚的一层鸡粪，掺杂着前2天的雨水，沤出难闻的臭味。院子中间是帕尔刚刚扫出来的一条小路，
从院口通向屋门口。帕儿，你家大人在家吗？我爸爸出去了。听见外面的说话声，屋里冲出来一个疯疯癫癫的老太太。孙英，我就知道你外面有人，天天糊弄我儿子给你吃鸡蛋，你一个下不出蛋的鸡，还有脸吃鸡蛋，真他妈的不要脸！呸！林叔叔，这是我奶奶，她得了疯病。帕儿话还没说完，帕儿奶奶又开口大骂：你们这些个不要脸的奸夫，还敢找到家里来了，等我儿子回来，把你们都打死，和那个贱女人一起打死！帕儿手忙脚乱地拦住那个老太太，期间老太太连打带踹，连撕带咬，几下子帕儿脸上就带上青青紫紫的痕迹。我和小胡上去帮忙，那个老太太恨意更浓，似乎把帕儿当成了孙英。你个贱坯子，还让你的奸夫来家里欺负我老婆子，真是不要逼脸！到我们家几年，连个带把的都生不出来，就生个一赔钱货，现在还敢找别的男人是吧？不行，等我儿子回来，我就得让他滴血认亲，看看这个赔钱货是不是他亲生的。如果不是，我就一把耗子药，把你们这俩大小贱货一起毒死。我的心里咯噔一下，氟乙酸钠曾经就是耗子药的一种。帕儿脸被打得红肿，我和小胡才将发疯的老太太拉开，老太太就躺在了满地的鸡粪里。哎呦喂，出人命了！天杀的奸夫淫妇，欺负我老婆子！帕儿奶奶这样一闹，左邻右舍都探头过来。王婶、赵叔，我奶奶疯病又犯了，没事没事，这两位不是坏人。帕儿赶忙开口解释：谁有疯病？你个小贱人才有疯病！大伙快来看看啊，有人欺负到我老婆子头上了！田大壮，你咋还不回来啊？有人要把你老娘逼死啊！老太太在泥泞的鸡粪里撒泼打滚，拍打起的泥点溅我们一身。帕儿一点也不嫌弃，双手插到老太太胳膊下，想抬起老太太。奶奶，我是帕儿，你别在地上坐着，凉，晚上又该肚子疼了。帕儿，哦对，帕儿，盼望给我老田家来一个白白胖胖的大孙儿。帕儿的名字竟然是这个意思，我以为盼字是对他未来美好的期盼，原来是对孙儿的期盼，我的心里更是说不出的滋味。两人正说着，帕儿爸爸回来了。妈哎，你又闹啥呢？老太太一听见儿子的声音，立刻哭得更厉害。儿子，我前2天给你说你还不信，你看看，今天孙英的奸夫都找上门来了，他们要逼死你娘啊！您好，我们是警察，终于有机会拿出工作证。小胡把证件亮给田大壮看，听见警察2字，地上的老太太立马惊了声，惊恐地捂住嘴。帕儿再次扶起老太太，她不吵不闹不挣扎，听话地跟着帕儿进屋换衣服去。田大壮看见我们，神色也有几分慌张。你们找我是因为什么事啊？他一边说一边吞咽口水，看得出来他很心虚。帕儿学校食堂使用的鸡蛋是你家的吗？田大壮似乎松一口气是呀，怎么了？有什么问题吗？你17号送去的鸡蛋，18号一早在学校里毒死了人，经检测，你家鸡蛋里有氟乙酸钠成分，也就是以前用的那种老鼠药。田大壮听完吓个趔趄，声音也跟着提高几分。毒死人了！奶奶别看了，先换一下衣服吧。帕儿的声音从屋里传出来。我抬头看见正扒在窗口偷看的老太太。田大壮吓得魂不守舍，我也不是故意的。不是故意的，那就是知情喽。跟我们回局里一趟吧。田大壮手脚发软，小胡眼急手快地扶了一把。老太太疯疯癫癫的又跑出来：别抓我儿子，别抓我儿子，是我干的，都是我干的，是我用耗子药泡鸡蛋，然后给他吃的，和我儿子没关系。田大壮听闻，整个人哆嗦起来，赶忙和我们解释：警察同志，你们别听我妈胡说，是这样的，前天我家屋里的鸡蛋招耗子了，我妈看见之后就把耗子药撒到鸡蛋上面了，她脑子有问题，做事也糊涂。一摞鸡蛋50块钱，我们没舍得扔，洗就一起送去了。谁也不想出现这种事情，怎么会毒死人啊？帕儿在一旁急得掉眼泪吧？你不是说你把那摞鸡蛋扔了吗？你怎么能这样？见帕儿急得冲田大壮大喊，帕儿奶奶一个耳光就打在帕儿脸上。你个败家玩意，鸡蛋多金贵啊！你想吃还不行，你他妈的还想扔！帕儿捂着脸，一句话也没说，只是死死盯着田大壮。田大壮见帕儿用质问的眼神盯着自己，似乎也有了发泄口，趁我们没注意，竟然也挥手给帕儿一耳光。你他妈的瞪谁呢？都他妈都怪你！要是你再多劝劝我，或者把那摞鸡蛋端着扔出去，那就不会发生这种烂摊子事了。现在出人命了，都他妈怪你这个丧门星！帕儿在我们眼皮子底下硬生生挨2耳光，清秀的小脸蛋顿时有了2个明显的红巴掌印子。这俩人打人不说，还敢反咬一口，我气得牙痒痒，一只手用力攥住田大壮的胳膊。你给我注意点！帕儿眼里蓄满泪水，就为那么一点小便宜，你就敢把耗子药送到我们学校？是你害死了池老师，是你们害死了池老师！池老师？谁是池老师？
帕尔奶奶一头雾水，狐疑地看向我们，似乎想要个答案。田大壮肉眼可见的慌张：“妈，闭嘴！你先回去，我没事，就是去配合调查，晚上回来再和你说。”随后看向我和小胡警察同志：“我妈精神有问题，你们带她去也问不出什么。鸡蛋这个事我都知道，你们就带我去吧。要是实在还想问，等明天我妈平静，你们再来家里问行不？”老太太随时会发疯，这个关头还不如先带田大壮回去。行吧。帕尔跟着我们走了一路，即使刚挨完打，依然保持着那份善良和纯真。林叔叔，我爸爸没事吧？林叔叔，我爸爸也不是故意的，是我奶奶弄的耗子药。林叔叔，这个事也怪我，要是我当时直接把那摞鸡蛋摔碎扔掉就好了，后面就不会发生这样的事了。林叔叔，看着帕尔红肿的脸蛋，焦急的样子，我心里更不是滋味。田大壮还在那骂骂咧咧，都他妈怪你！你个丧门星，先是克死你妈，现在又克你爹。小胡在拐角处用力一拽，田大壮脚下一个趔趄：“你快闭嘴吧！要不是因为帕尔是你闺女，这回我早就给你上铐了。老实点！”田大壮愤恨地瞪着帕尔：“你等老子回来的！”回去的路上，田大壮没了刚才的色厉内荏。警察同志，那个迟老师确定是被毒死的吗？他会不会本来就要心脏病或者什么病啊？有没有可能只是刚好吃了我家鸡蛋，其实是心脏病并发？还有，那个鸡蛋上的耗子药是我妈下的，不是我。他有精神病，要是判刑能不能给他少判点啊？我没听田大壮的胡言乱语，脑海里反复是刚才帕尔奶奶的话。这个赔钱货如果不是他亲生的，我就一把耗子药把你们这俩大小贱货一起毒死。是我用耗子药泡鸡蛋，然后给他吃的。孙英应该就是帕尔早亡的母亲，他母亲的死是意外吗？这个案子牵扯的是越来越多。如果李杰说的他姐姐的事是真的，帕尔母亲的死亡又存在问题，那么现在已经不是2起谋杀，而是4起。田大壮进了审讯室，交代得很清楚。帕尔奶奶16号晚上在一摞鸡蛋上撒了氟乙酸钠，17号一早帕尔发现后，让田大壮把沾药的鸡蛋扔掉。田大壮和帕尔奶奶一合计，没舍得那50块钱，趁着帕尔去做饭，将毒鸡蛋细装在新一摞里，混着送上了车。17号下午将鸡蛋送到了学校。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想着那个耗子药是干的，放在鸡蛋外面，鸡蛋里面应该没啥事啊，更何况我还洗了好几遍，我也不想发生这样的事啊。对了，警察同志，帕尔也知道这件事，他明知道鸡蛋有毒，却没有把鸡蛋扔掉，他也有责任，对不对？而且平时他回来都是他看着他奶奶，那他是什么来着？对，监护人。帕尔是监护人，我妈是神经病，帕尔是监护人。万一人家死亡，家属要赔偿，可以让帕尔赔吗？毕竟那天是他看着他奶奶来着。我被气得不轻，把本子啪一声砸在桌子上。帕尔还不到16岁，你让他当监护人赔偿，他拿什么赔？田大壮看我的态度，偷偷摆我一眼，女的来钱总比男人轻松，不行就不行，你嚷什么嚷？那帕尔明知鸡蛋有毒，但没去扔掉，这总有他的责任吧？你一个大人怎么不扔？他一个小孩子把鸡蛋扔掉之后，等你们娘俩打死他吗？他挨打也总比他老子挨枪子强吧？骂了个巴子的，你那么关心他，是不是他给了你什么好处啊？田大壮不以为意，还用异样的眼神瞪我一眼。我气得冲上去拎住他的领子，挥拳就要揍他。我真的忍他很久了。小胡按住我领队，冷静，冷静。摄像头还开着。我咬着牙攥着拳头走出审讯室。冷静下来后，我忽然明白帕尔把学校当家的原因。一个不被爱的孩子在淤泥里成长，终于遇见学校这一片净土，所以尽自己可能守护着这里。可是今天却被自己家里人完全的毁了。想着那个瘦瘦小小的女孩，我的心仿佛被人攥着一样，喘不过气。狗东西！我回到办公室，抽完一支烟，心情终于平复。我看着桌子上的材料，现在鸡蛋里外的氟乙酸钠已经搞清楚了。如果迟老师是因为田大壮的毒鸡蛋而死亡，那么迟老师的死便是个意外。现在的问题是，在窗口检验出的氟乙酸钠成分，是否真的是李杰恶意投毒？我坐在办公室挠头，这个案子真的是越调查越棘手。000，电话声响起。领队，实战手机数据修复差不多了。我一步3个台阶直奔2楼，打开看看。手机里加密文件很多，目前只破解一部分。很多在各个角度偷拍的女学生，仰卧体前屈的女生，穿裙子跑步的女生，踮脚擦黑板的女生。翻了许久，一张女孩子弯腰盛菜的照片引起了我的注意。照片里的女孩子明显不是初中生，年纪比较大，皮肤很白，长得十分漂亮，脸上2个小梨窝就那么大大咧咧的弯腰，完全没有意识到身前已经走光。我脑海里很确定，这就是李秀秀。继续翻看，李秀秀的照片不在少数，甚至还有她上厕所的照片。人面兽心的狗东西！小胡攥着拳头，翻看近100张照片，
无一例外都是偷拍。带回来那个行车记录仪，也尽快把内容都弄出来。知道了，这活的一个一个干吧。你以为我们都是神仙啊？一下子能弄那么多？同事嘴上抱怨，手上可没停，直接将行车记录仪插在了电脑上。我让小胡打印几张李秀秀的照片，再次进到审讯室。我觉得，如果李杰说实话，那么池老师的死很快就能真相大白。照片放在李杰跟前，池战手机里发现的。李杰整个人都站立不止，我从没有见过一个小孩子身上能有如此强烈反差的两种情绪，极端的兴奋和极端的绝望。李杰用手抚摸着照片里不算清晰的面庞，小心翼翼抬头看向我。这几张照片我能留下吗？我一张姐姐的照片都没有，林队长，求求您了。可以。李杰小心翼翼将 A4 纸折叠成口袋大小，掀起卫衣，里面是个吊色的背心，胸口的位置缝着个小布兜。这是我姐姐给我缝的，她说把重要的东西放在这里就不会丢。说完，她将纸塞进去，放下卫衣，整理好衣服，坚定地看向我。池战是我杀的。我18号早晨站在食堂侧面窗口，向食堂内鸡蛋汤里投毒，毒药是氟乙酸钠。你的杀人动机是因为你怀疑你姐姐的死与池战有关吗？你是如何操作投毒的？你的毒药从哪来的？用完剩下的毒药又在哪里？我一连串问了很多问题。李杰看着我，我只能告诉你一件事，那就是人是我杀的。我没有想到，又是看手机，又是要照片的，到最后换来的只有这一句人是我杀的。李杰，你说过要配合我的。李杰抬起头，我直接认罪，还不够配合吗？再说了，认罪是我的事，调查我的杀人动机和作案手法是你们警察的事，不是吗？李杰，你不要意气用事，投毒不是儿戏，你要想清楚。林队长，除了这些，你有没有别的想要问我的？什么？我皱着眉头看向李杰。李杰看我一会，语气变得十分恶劣。既然我已经认罪，那些还重要吗？反正人已经死了。出了审讯室，我一拳打在墙上。今天上午的2次审讯都让我憋一肚子火气，掏出手机就给鉴定科打去电话。池战的死能看出来是因为鸡蛋里的氟乙酸钠，还是因为窗口的氟乙酸钠吗？老林，你要不要听听你这说什么？我怎么看？问问死者的使馆和小肠吗？我被人对一通，脑子也清明几分。我在胡言乱语什么？气糊涂了，当我没问啊！赶忙挂了电话。我让小胡把所有材料都送到我的办公室。即便2处毒源都确实存在，那么更应该调查清楚池战到底是因何而亡，是毒鸡蛋的意外，是李杰的蓄意投毒，还是二者都有？毕竟池战真正的死因会对帕尔加和李杰的罪行认定产生天差地别的影响。老林上来一趟，行车记录仪里面还有一段视频。视频中池战嘴里叼着烟，拿下烟后一口浓痰啐在地上，一会告诉我换世餐，一会又不换，玩老子呢？马勒戈壁的，老子早晚把你治得服服帖帖。有人曾经要和池战换餐，换又不换，这和池战的死亡有没有必然关系？我拿上衣服，带上小胡直奔学校。戚校长正在食堂侧面修补窗口，防盗网由栏杆式改成网状。戚校长，您知道18号那天早晨有人要和池战换班的事吗？戚校长一愣，十分吃惊，但很快就神色正常。是我。您为什么要和他换班？我是校长嘛，每次大家看见我的班都会专门把饭菜做得好一点，可是又有人反映食堂的饭菜不好，我就想着偶尔搞搞抽查嘛。后来为什么不换了？说完换班之后，我有点坏肚子，就临时和他商量，又取消了。还有别人知道吗？应该没有吧，我也记不太清了。也是我老头子有福，肚子疼逃过一劫，要不被李杰那小子毒死的就是我了。你之前怎么不和我们说这件事？那几天实在是太忙，我给忘了。现在说应该也不耽误什么事吧？下次一定要事无巨细的汇报。哎，我知道了。真是不好意思，给你们添麻烦了。需不需要跟你们去局里补个笔录什么的？我看着安装一半的防盗窗算了，你先忙吧。走出几步，我忍不住回头，是谁告诉你投毒人是李杰的？戚校长又是一愣，随后不好意思的打哈哈，听说的。你们放心，我一定不会出去胡说。小胡同我嘟囔还没调查完呢，就到处和人说，万一出现舆情咋办？还是领导呢？领导就不用遵守保密守则吗？我脑海里出现邓副局长的面孔，走吧，别说了。回到局里，我调出18号早晨的视频。戚校长估计是在宿舍楼内和池战商量的，只有池战出来这骂骂咧咧的一句，确实没有别的发现。局长一个电话将我叫到办公室，进屋发现整个专案组的人员都在。刚刚去学校干嘛了？有点小状况。那天早晨曾经有人和池战换班，去核实了一下。问题大吗？目前看没什么问题。没问题，咱们就还是讨论案子吧。讨论完毒鸡蛋的溯源后，众人对此没有什么异议。事实清晰的过于自信的过失。李杰那边呢？
他承认是他投的毒。18号在食堂侧面窗口用的氟乙酸钠，动机和手法细节交代了吗？还没有，他现在只是承认人是他杀的。局长把头转向其他人，你们几个这边呢？经过检测，确实在食堂侧窗口防盗窗的护栏上提取到李杰的指纹，窗台上的白色晶体是氟乙酸钠。从路线上看，李杰18号早晨先去校长办公室确定试参教师是池战，随后到窗口进行投毒。经过走访，李杰对池战的怀疑和恨意来自于他姐姐的死亡，还有前几天池战的车被划，池战曾对李杰再次大打出手，言语间还辱骂了李秀秀。那么不排除李杰因此决定对池战痛下杀手。局长用笔敲在桌子上，从现有证据来看，李杰的犯罪事实基本查明。忽然门被推开，邓副局长按灭烟头走进来，李杰认罪了。老邓，你怎么提前回来了？放心不下这个案子，就请假回来看看。认罪林队长怎么还耷拉个脸？我想着可能是他把案情泄露，脸色更是难看。局长，咱们这个案子没有敲定之前，能不能让大家遵守下保密守则？那是必须的，大家都注意点啊，别出去到处和人说。局长附和道。邓副局长还是看着我，我不情不愿开口。李杰有些事情还没交代，他情绪有些异常，我怀疑他有所隐瞒。邓副局长一个孩子真的杀人之后情绪正常才怪，咱们还是要以证据为主嘛。邓副局长，您别嫌弃我说话难听，现在案子还在侦破阶段，没有法院审判盖棺定论之前，李杰只是犯罪嫌疑人，请您不要因为你们关系好就知无不言行吗？邓副局长脸色一变，原来刚刚那个保密守则是说给我听的。我问你，我给谁说了？我在哪泄密了？您自己心里清楚。你把话说清楚，我给谁说啥了？要不是您，戚校长怎么知道李杰是犯罪嫌疑人？放你娘的屁！来，把我手机拿去，随便你们调查。这个事如果是我泄的密，老子这个副局长给你来当。众人拦住我俩，七嘴八舌劝着。最后局长出面，这个事就算过去了。我回到办公室，一脚踹在门口的脸盆架子上，水花溅到玻璃的警徽上。怎么了，队长？李杰都已经认罪，局长他们还难为你啊？不是因为这个，咱们都没下定论呢。戚校长都知道了，不是他说的，还能是谁？小胡一会，你去告诉大家一下，查案时候把自己的嘴都闭紧点。小胡匆匆拿着东西出去。我再次来到审讯室，把你的作案手法、毒药来源、毒药数量、使剩余的毒药或者毒药的包装袋所放位置给我详细说一下。李杰依旧态度恶劣。林队长，你与其在这里和我浪费时间，倒不如在我死之前把我姐姐的事查清楚，把这个畜生的所作所为公之于众，也算了却我死前的心愿。认罪不是你随口一说就行，需要完整的证据链。你说那些我都忘了，记不清了。再说了，也并不是所有的死亡案件都会像你这样查清啊。哪个没有查清？我姐的死就没有查清，凭什么她池战的死就得明明白白的？不公平啊！李杰，我说过我会查清你姐姐的事情。你他妈的放屁！你个大骗子！池战手机里有我姐姐照片对吧？可是今天整整一天，你讲过我姐姐的半个字吗？你问过关于我姐姐的一件事吗？李杰拍拍胸口，这里面的照片你看到了吧？这是一个老师应该做的事吗？我问你，这是一个老师手机里应该出现的东西吗？你不管这个畜生做了什么，就想着给这个畜生的死一个交代。谁给我姐姐一个交代？谁给他一个交代？所以你李杰死了，就是给你姐姐交代了吗？我指着他问他。李杰拍着自己的胸口，池战就是我杀的，动机就是他伤害我姐姐。我想开了，你们要是有良心去翻案，那就给我姐姐一个交代。如果你们不翻，反正池战也死了，这个畜生的死无论如何也是为民除害，就当我自己给我自己和我姐姐的交代。接下来除了关于我姐姐的事，我只有那句话，人是我杀的。18号食堂侧窗口，氟乙酸钠，鸡蛋汤。李杰，你这是在胡闹。林队长，如果你想知道事情的真相和你那些无聊问题的答案，那就去查清我姐姐的死因，用那个案件的真相来换这个案件的真相。李杰，法律不是买卖，破案也不是交易，这个时候你没有资格同我讲条件。先交代清楚你自己的犯罪过程，人必须要为自己的行为负责。局长秘书在审讯室门口敲门。林队长，局长说接下来这个案子由邓副局长亲自带队，您辅助。邓副局长一会要来审问李杰，看您情绪有些激动，请您回避。李杰听说邓副局长亲自审问，眼睛一亮。副局长，是不是要两个案子一起审了？我姐姐的案子也有机会了。我没管李杰眼中的希冀，拎起笔记推门离开。放心不下的我出去溜达一圈后，又舔着脸再次回到审讯室。嘿嘿，邓局，刚刚是我情绪激动，您问我旁听。邓副局长看见，瞪我一眼，也没说什么。李杰正在低头写些什么，他抬起眼皮看我一眼，没搭理，继续写字。过一会，李杰写完，把纸张拿起来，
用手指着落款的前面和手印。邓局长，我签完字了，我的认罪认罚书，希望能坦白从宽。认罪认罚书？李杰竟然签下认罪认罚书？邓局长，很多事情我们还没有调查清楚，他这就签字了吗？他这次交代得很清楚，年轻人做事还是要讲究方式方法，工作不要太过于情绪化。邓副局长语重心长。邓副局长并没有给我看那份认罪认罚书，直接拿起来就离开了。我追到门外，邓副局长停下脚步开口，慢腾腾从烟盒掏出一支烟，点燃，深吸一口后才对我说话。你可以怀疑，但是有些话你不能同当事人说，上午那些话就好像诱导他翻供，这是不利于我们破案的。我回到屋内，看向李杰，他面无表情地看我一眼。你别再来找我，从现在开始我不会再和你说一句话，你也别费心思套我话，人就是我杀的。再从审讯室出来，邓副局长已经联系各大媒体，准备近期召开公布案情的新闻发布会。只有案件侦破顺利，证据链齐全，勘测无误，才会召开新闻发布会。那么一旦召开，案件也基本敲定，所有的证据都指向李杰。可是我总觉得李杰身上有问题。如果人真的是他杀的，我第一次见到他，他不可能一点都不心虚。哪个杀人犯看见警察不心虚？哪个杀人犯杀完人看见警察敢笑呵呵的凑上来？可是现在李杰什么都不肯说，我只能找别的突破口。我带着小胡直奔李杰修车店。李杰说他曾收到匿名邮件，他没有手机没有电脑，那么他的匿名邮件只可能是在修车店的电脑上接收的。小胡找到李杰在电脑上的登录账号，果然收件箱在13号上午收到一封匿名邮件，约他13号晚上9点到宿舍楼后面的角落见面，关于他姐姐被杀害的真相。邮件里用了被杀害一词。我与修车店老板坐在一旁，修车老板长叹一声，哎，这孩子这些年为他姐姐过得实在太苦了，再不给他个答案，他自己就要走入绝路了。修车老板带我去看了李杰住的屋子，不大的房间里满满当当贴满了纸，纸上写满字或者画着一个女人的背影，画能看出来很用心，但因为作者的比例不足，特别潦草。画中女人的梨窝让我勉强能认出那是李秀秀。床头正对位置的正中央放着一张2寸的免冠照，人脸被划得乱七八糟，但是不难看出那个人是池战。池战照片周围都是谩骂的话语，整个房间给人的感觉很特别压抑，完全不应该是一个青少年应该有的精神状态。李杰这孩子最大的心愿就是让池战那个畜生为他姐姐偿命。小胡在外面叫我领队，匿名邮件的定位是学校。我和老板转身出来，小胡，能把位置确定到哪台电脑吗？小胡操作一会不行，我的能力只能定位大概范围。我们正说着，一个修车工走进来，老板，许老板车上的行车记录仪修好了没？这都1个多星期了，人家催好几次。修车老板拍拍头，13号那天李杰就说修好了，没给你们吗？哪都找遍了，李杰那里也翻了，没有找到呢。修车老板陷入回忆，我记得李杰好像说过借着用一下来着，说正好试试好不好用，走咱们找找去。修车老板说完，我们也起身告辞。我回到局里，想再次查看李杰来学校投毒的视频时，被人拒绝。邓副局长说，从现在开始，案件全权由他负责，为了保密，没有他的允许，任何人不能私自查看。我咬着牙，那我能查看李杰因为他姐姐报案的案件记录吗？这个当然没问题。半年前的案件只有几页的记录，死者身体大面积烫伤，血肉模糊。经视频查看，死者为意外坠入锅中。还有一张光盘，是之前拷贝回来的监控视频。打开，李秀秀在锅边搅拌鸡蛋汤，为了捞鸡蛋，便蹲在锅台上，回身往一个浅绿色的碗里装时，失足掉进锅里，头磕在锅沿上，整个人面朝上，被滚烫的鸡蛋汤淹没头部和背部，挣扎几下就没了动静。卷宗上还用铅笔记录绿色碗是他弟弟平时用的碗，怪不得警察没有对李杰多说，他姐姐是为了给他捞鸡蛋才掉进锅里，这对这个孩子打击太大，产生烟花痕迹，初步怀疑是因为背部烫伤后被一枚不规则八角蹭破。池战当日有不在场证明，当日池战在4马路小龙女洗浴按摩房，有证人小燕和金钱交易记录。池战当日多半是去嫖娼，所以他不可能给李杰和其他人开口解释。因为放心不下，我便按照位置找了过去，粉粉紫紫的灯晃得人不舒服。老板，你一个人啊？一个大姐扭动腰肢和我打招呼。你们这有个叫小燕的吗？大姐一脸我懂的表情看向我。小燕，找你的。听到动静出来个年轻的女子，你认识池战吗？小燕二话没说，扭动腰肢走到我跟前，从身后拿出一副粉色手铐就要铐我。这个死鬼都死了，还想着给我介绍生意。我一个闪身躲过，把小燕按在大厅的沙发上。你要干什么？小燕也急了，松开，快松开！你要干什么？你是池战介绍来的，不就是要来这套吗？啊！我松开小燕，不得已亮出身份。
4月6号早晨8点到第二天中午12点，池战是从你这过夜的吗？时间那么久了，谁能记得清啊？那天星期几啊？6号那天星期六，那应该就在。一般他都是周六早晨来，待到周日中午走，上周末还来了呢。池战有什么特殊癖好吗？小燕白我一眼，似乎在说你是不是在明知故问。他有 SM 倾向，我心里咯噔一下子。偷拍还有 SM 倾向，即便李秀秀的死和他没有关系，那么会不会真的如李杰和发邮件的人所说，池战还对李秀秀做了别的？具体说说。他就靠着被打来寻求刺激，打得他越疼他越爽。小燕说着给我展示他柜子里面的手铐、皮鞭和高跟鞋等一系列用具。等等，他是被打的一方，不是他打别人。他不举，所以他喜欢被打。他这种特殊的情趣有没有可能突然转换为打人的一方？很难，可以说是几乎没有。尤其像他这样，每次来他还让我以他不举为由，从言语上对他进行羞辱。他属于特别严重的抖 M， 打人不会给他带来这方面的快感。池战喜欢在这方面给你拍照吗？他一般不拍我，他只拍学生。他有个微信群，在里面卖女学生照片，挣不少钱。他还经常介绍他的群友来我这。妈的，这个畜生！事情了解差不多，我赶忙打车回警局。鉴定科还是那么忙。崔姐，把池战手机的微信给我破解掉，这是另一个案子，和投毒案不冲突。池战偷拍女学生照片在网上贩卖，您帮我找到池战卖女学生照片的微信群，里面有一个算一个，都给我找出来。崔姐一听也是气不打一处来，她一个老师还干这种勾当，什么东西？很快便投入工作状态。邓副局长正在会议室带着众人制作3天后的新闻发布会稿件。我从门口溜进去，投毒人是李杰，因李杰姐姐的死亡，李杰患上严重的心理疾病，对教育他的老师池战怀恨在心，这便是他的杀人动机。屏幕出现李杰房间的照片，谩骂的话语被刻意放大。李杰18号早晨先去了校长办公室，查看试餐表，确定试餐教师是池战后，在食堂侧面窗口向鸡蛋汤内投毒氟乙酸钠。屏幕上出现防盗窗的指纹认定和窗台粉末为氟乙酸钠的检测报告，还有池战的尸检报告。其实李杰发仇恨不止于此，他12号、13号故意回学校画花了池老师的新车，这一切都有迹可循。屏幕上出现池战新车的照片，路铁皮的划痕被放大，显示着下手之人的恨意。在一会儿过的镜头里，车辆的前雷达处闪着红点。你们科拿上来的这几张照片不太好呀，你们不能只拍证物，现场呢？咱们工作的人呢？李杰卧室的照片是要打码，但是你们不能全部都打上呀，那还看什么？这 PPT 的文字不能用蓝色，和图片一样不明显啊，改一下。邓副局长对稿件不是很满意，提出各种意见建议。这个稿子弄完，我觉得至少要1天。我没往下听，直奔审讯室，众人都在楼上，审讯室只有小胡在门口。队长，开门。小胡看一眼摄像头，没有半分犹豫就打开了门。李杰，答应你的事我查清了，无论你认罪与否，我觉得你都有权利知道，毕竟这是我答应你的。你姐姐的死和池战没有任何关系。李杰愤怒地抬头看向我，怎么可能？你在胡说！你姐姐死亡那天和前一天，池战根本不在学校，他支支吾吾不肯和你说，是因为他去了红灯区。他本人有性功能障碍，也就是俗称的不举，同时有严重的被虐倾向，所以他根本不可能侵犯虐待你姐姐。至于他手机偷拍的照片，是为了卖给别人。李杰不可置信地看着我，你说的是真的？你没有骗我？句句属实。至于调查你的姐姐案件的警察不肯详细同你说的原因，我也调查清楚了。你在食堂吃饭，是不是就常用一只浅绿色的碗？你怎么知道？那天早晨，你姐姐是为了在鸡蛋汤里给你捞鸡蛋，所以失足掉进锅里的。李杰抱着头，不可能，你是在骗我，根本不可能，我姐姐就是她害死的。我知道真相对你来说很残忍，但这就是真相。虽然你已经签下认罪认罚书，但是我希望你说的每一句话都是实话，也希望你能对你说的每一句话都负责。我也在赌我们并没有抓错一个好人。李杰仿佛一下子失去所有的力气，彻底瘫在了椅子上。林队长，人不是我杀的。学校里空荡荡的，保安在保安室无聊地打着哈欠，听着收音机里的戏曲。天上飘起白色的雪花，地上也是薄薄一层雪。一串小脚印从校门口到教学楼，到操场，再到食堂，最后消失在教师宿舍楼。帕尔的屋门紧闭着，窗帘也紧紧关着。米色的窗帘因为阴天莫名透出些许红色，把金黄色的奖状强衬的发暗发黑。帕尔的脸被人用力掐攥着，直面那一张张的奖状。帕尔脖子上系着红领巾，在胸前一晃一晃的，身上什么都没穿，瘦小的身体还未发育完全。念，继续念！帕尔身后裤子半褪的男人大声呵斥着，冲击的快感让他语气有些战栗。田帕尔，
荣获本年度3好学生。帕尔的眼泪不断溢出。大点声！好学生就是要再大点声！男人的手随着快速撞击逐渐发力，帕尔的下巴似乎都要被捏碎。我是个好学生，是个听话的好学生，好学生，好学生，好学生啊！帕尔觉得世界如果在这一刻就毁灭该有多好。然后一场大雪彻底覆盖这个校园，一切还是最开始纯洁无瑕的样子。身后的人结束后，退后一步，张开双手，等待着帕尔的下一步动作。帕尔胡乱地擦一把眼泪，转身蹲跪着为戚校长提起裤子，拉上拉锁。看见帕尔哭红的双眼，戚校长温柔地捧起帕尔的脸：“好孩子，你哭什么？得到奖励应该开心呀，就像以前一样，开开心心的不好吗？”帕尔的眼泪怎么擦也擦不干净，眼泪烫烫的落在戚校长的手上。戚校长突然暴躁起来，用力把帕尔推到一边。帕尔瘦小的后背磕在5层的舞台台阶上，立刻变成青紫。你别忘了，你是怎么过上现在这样好日子的？是你爸亲手把7岁的你送到我这里来换学校使用你家鸡蛋的，是我免除你的学费、伙食费和住宿费，给你吃给你穿，让你像个人一样活着，像同龄一样的孩子有学上。是我在全学校一茬一茬的师生面前抬举你，你才能得到大家的喜欢，才配得到众人的爱。没有我，你现在还在给你的疯子奶奶端屎端尿，天天被你爹打个半死，给你那个重男轻女的家当免费劳动力和谁都能踹上一脚的撒气筒。没有我，你觉得你家里会让你上学？你知道池战经常去那个叫4马路的地方是干什么的吗？那叫红灯区，也叫妓院。要不是我拦着，你爹早就把你送4马路去了。进了那地方，只要有钱，男的女的老的少的，卖鱼的杀猪的捡破烂的，有病没病的，谁都能玩你，想怎么玩你就怎么玩你。谁会像我一样对你温声细语，把你捧在手心里？你现在长大了，觉得我对你做的这些是屈辱。你小时候可是眼巴巴的拿着奖状来求我给你奖励，没有我你能吃饱穿暖？糖、苹果、牛奶、巧克力和零食，半袖裙子、毛衣、羽绒服，哪样不是我给你买的？没有我你现在还是你家鸡粪烂泥里吃屎的蛆。这是戚校长7年来第一次对帕尔说这些，以前都是笑眯眯的。哪怕是做着最肮脏的事，戚校长也会低着头捧着小姑娘的脸告诉她，这是只有好学生才能得到的特殊奖励，一定要保密哦。戚校长抓住帕尔脖子上系着的红领巾，将帕尔从地上提起来。戚校长将帕尔满是泪痕的脸按在墙角透明的柜子门上。帕尔，我对你这么好，你就是这样报答我的？你竟然想要杀我啊！你竟然要杀我！里面的鸡蛋都是毒鸡蛋，对不对？都是用氟乙酸钠泡过的鸡蛋，对不对？我让你去通知池战换班，你通知完池战之后就回来拿上毒鸡蛋，到食堂替换一颗无毒的，等着我试餐时被毒鸡蛋毒死，对不对？只有咱们3个知道换班，到时候我死了，大家都会以为李杰本来要杀的人就是池战。戚校长的手劲很大，帕尔从来没有见过戚校长如此生气发怒的样子。帕尔怕极了，小时候被父亲按在鸡粪堆的窒息感又再次袭来。我错了，别打我，我错了。帕尔断断续续发出求饶。戚校长还沉浸在自己的情绪里，将帕尔扔在一旁，以一种上帝视角俯瞰全局的高傲语气继续说道：帕尔，我以前真的小看你了，你把整个事情设计的都很完美，包括李杰这只替罪羊。13号用李杰姐姐死亡的真相为诱饵约李杰来，然后你下楼滑车，激化池战和李杰的矛盾，李杰有了杀人动机。18号一早听闻我要与池战换班后，回宿舍拿上毒鸡蛋，碰歪鸡蛋塔后，假借整理鸡蛋的由头，将鸡蛋端下，在监控看不到的地方偷换毒鸡蛋。氟乙酸那是剧毒，半个小时内我毒发，鸡蛋汤也不会到学生手里。我死后，你不说，连池战自己都会觉得是李杰要杀他而误杀我，警方的视线也全部会被转移。而李杰频繁来到学校，包括今早出现在犯罪现场，都会成为头号嫌疑人。真不愧是我亲自养出来的孩子，哈哈哈哈！可是帕尔，你还是太嫩了，想是一回事，做起来又是一回事。你以为删除电脑浏览痕迹我就看不到了吗？用学校机房的电脑搜索用氟乙酸钠泡鸡蛋可以毒死人吗？氟乙酸钠多久可以毒死人？学校所有的摄像头、电脑、连接无线网络的手机，我都可以看得一清二楚。除了机房浏览记录，你再看看你柜子里的鸡蛋，你爹一颗鸡蛋都不舍得给你吃，怎么可能单独给你一盒？让你通知完池战后，你回到宿舍，出去之后柜子里的鸡蛋就少了一颗，那时候我就确定，你这个白眼狼真的狠心要杀我。戚校长的神情逐渐变得疯狂又变态。为什么想要杀我？是因为那天看到我电脑里的视频了，对吧？那些人在李秀秀背上烫烟花，吓到你了，对不对？里面的人问我要你，我当时虽然同意了，但那都是我骗他们的，我怎么舍得你呢？我的宝贝帕尔。帕尔趴在地上嚎啕大哭，见到帕尔无助又绝望的样子，
戚校长又伪装成以前的样子，他轻柔地将帕尔抱紧怀里，像父亲拍孩子一样，轻轻拍着帕尔的后背，每一下都落在帕尔刚刚磕到的位置，帕尔疼得打颤。戚校长仍然没有换位置，只是自顾自地扮演着慈祥的样子。帕尔啊帕尔，我比任何人都爱你，虽然你想杀我，可是我依旧为你扫平障碍，将事情处理得更完美。戚校长把玩着帕尔消瘦的肩头，在帕尔耳边如恶魔低语：“我的傻帕尔，螳螂捕蝉，黄雀在后。你想杀我，我不怪你。我借你的手杀掉池战，现在我们都有彼此的把柄在手上，我们就是一根绳上蚂蚱。这件事烂在肚里，人是李杰杀的，和咱们都没有关系。以后你还是我的好帕尔，好学生。如果这所学校能保留下来，那以后这一切都是你的，包括来4楼的那些大人物，我也会一个个介绍给你认识。你这辈子会完成阶级的跳跃，像我一样一下子成为随心所欲的人上人。”帕尔盯着眼前这个话语间满是自豪的老男人，忍不住问道：“你知道我要杀你，你完全可以举报我，或者不去吃饭。你为什么要杀池老师？还不是因为你，我的好帕尔，你3番5次划他的车，他安装行车记录仪，拍到不该拍的东西，威胁了不该威胁的人。”帕尔眼睛似乎忽然有了希望。帕尔，你就别想着他的死因了，准确来说，是你害死了他，不是吗？前一句是安慰，后一句是威胁。戚校长拿起一边的校服披在帕尔身上，希望这场大雪过后，一切就都结束吧，咱们重新开始，我的好帕尔。急促的手机铃声响起，000。戚校长急忙出门接起手机，不可置信的吼叫在走廊传来：“什么？你说那天所有的鸡蛋外面都有毒？你怎么不早说？你也是刚刚才知道？鸡蛋上有毒，是因为他奶奶不小心把耗子药撒在了上面。田大壮已经认罪了，那李杰那边呢？认罪就行，那问题就不大。故意杀人既遂和故意杀人未遂的区别而已。反正在他心里，害死他姐姐的凶手已经死了，他活着出来也不会再抓住这件事不放。我这边没事，他承认，那么就是他杀人；他不承认，池战就是妥妥的意外，怎么也不会牵扯到我和你。好好好，我这就去找你。”帕尔在屋内冷静地将衣服一件一件穿起，替罪羊从来都不是李杰。林队长，人不是我杀的。李杰慌了，有一个人给我打电话，说我姐姐就是池战害死的，我有一个报仇的机会，只要我在18号早晨4点半到食堂侧面窗口摸一下防盗窗，然后看见王师傅端出打散的鸡蛋就离开，那么池战这个畜生就会死。只要我承认人是我杀的，那么池战对我姐姐做的一起就会公之于众，给我姐姐一个交代。小胡那着笔在一旁记得飞快。18号早晨，你先去校长室干什么了？我怕那个人骗我，我去确认了世参老师是不是池战。谁给你打的电话？男的女的？听不出来。他开了便生气。对方怎么给你打的电话？打到我们店里说找我的，后来我师傅他们帮我查了，那个号码是虚拟号码。有其他人听见你们打电话吗？没有。李杰焦虑又着急。林队长，你救救我，你一定要救救我，人真的不是我杀的，我不能死，我还没有找到杀害我姐姐的真正的凶手。你有其他证据能证明你说的是真的吗？李杰抱着脑袋努力地思索着。楼道响起脚步声，烟味老远就传来。谁在审讯室？我不是说过吗？没有我的允许，任何人不能再提审李杰。林队长，我没有什么证据了，但是我13号那天下午，我在池战车前面安装雷达的位置了一个行车记录仪，我本来是想录下是谁来的，我不知道里面有没有什么有用的东西。审讯室的门被邓副局长用钥匙打开。林海鹏，你现在是不是有些太过嚣张了？这案子现在是你在办还是我在办？这里是你说了算还是我说了算？法律和事实说了算。我拿起椅子靠背上的外套就要离开。林海鹏，你要去哪？我没回答。你要是敢踏出这个门，你就永远不要再回来。目中无人，无组织无纪律。学校里铺着厚厚的雪，整个世界一片白色。我蹲在池战的车前，果然找到行车记录仪。我匆匆卸下，揣进怀里起身。林叔叔。帕尔不知在窗口看了多久。我有些慌张。帕尔，你来学校了？我奶奶病得厉害，送去精神病院治疗，我把我家的鸡都杀了，我怕我爸他们再犯错。我有些不好意思开口林叔叔来这的事，你能不能不要告诉别人？帕尔望着我，乖巧的点点头。林叔叔，你一会还回来吗？啊，想着我可能要在保安室看一会监控视频，叔叔一时半会先不走。你有什么事需要叔叔帮忙吗？林叔叔，您45分钟以后能来帮我修一下水管吗？叔叔可以先帮你再去干别的。不用，那个水45分钟之后才来，您先去忙就行。我心里惦记着去保安亭看监控视频和行车记录仪，便看眼时间，答应帕尔好的。那叔叔45分钟后来找你，请您一定务必要来好吗？叔叔一定来。帕尔关上窗子，
转身打开柜子，拿出最角落的那颗鸡蛋，敲开小口后，直接仰头喝进肚子。我离开10-2宿舍，窗帘关死死的，没有一丝缝隙。行车记录仪被拔下后就断了电。我拿着东西直奔门口的保安室。有人让李杰来顶罪，那么池战的死就绝对不是意外。大叔，把18号早晨4点半的视频都给我调出来。保安一边操作一边问我，今天林队长办案怎么一个人来的啊？李杰的行车记录仪因为寒冷的天气开机很慢很慢。我顾不上回答保安的话，全神贯注盯着手里的行车记录仪。因为安装位置和遮挡物，只能看到前面不到50厘米高的位置。13号晚上11点40，一双纤细的腿从帕尔屋翻窗而出，那双掉色的布鞋很明显就是帕尔。帕尔慢慢靠近，然后围着池战的车绕一圈，路过车前传来清晰的吱嘎吱嘎金属摩擦声，竟然是帕尔划了池战的车。16号，有人将帕尔屋内的5层活动舞台从窗口递出，稳稳立在地上。最后一次，台阶与窗口几乎平齐，窗口变成门口。不一会，从另一个方向陆陆续续来了很多人，名牌的皮鞋和西裤，一群男人，一群有钱或者有权的男人。宿舍楼的方向还有其他门吗？有一个小门，因为怕学生偷跑，所以锁得死死，这么多年就没开过，一般人都不知道这个。17号一早，这群人趁着夜色离开，5层活动台阶被撤回。周末教师宿舍里有人住吗？我颤抖着问出这句话。老师们都回去了，有几个留守儿童的小孩周末不回去，就像帕尔一样住在宿舍里。我的脑袋嗡一下就炸开，竟然敢！他们竟然敢！这时小胡打来电话，新闻发布会要提前召开，大概在今天下午2点30，现在已经11点17，时间紧迫。我现在必须忍下满腔的怒气，首要任务是找到证据证明李杰的清白。大屏幕里一边播放监控视频，不同角度的视频同时播放。我就不信，证明一个好人的清白比查明一个坏人的死因还困难。这里再播放一次，暂停，就是这，暂停。我看着视频右上角的时间显示，找到了，李杰是4点35分07秒进入的监控死角。炒菜的王师傅是凌晨4点37分28秒把打好的鸡蛋放在案板上的，而4点37分27秒就已经出现在翻墙离开的监控器里。李杰看到王师傅端着鸡蛋出来就离开了，而不是放在案板上，所以李杰根本不可能投毒。看下时间，马上就要到我与帕尔约定的45分钟，我急匆匆直奔帕尔的宿舍。我更想问一问，帕尔为什么要划池战的车？宿舍楼正门被锁着，我只得绕到背面帕尔的窗子前，敲了一遍又一遍，无人应答。我给门口保安打去电话，帕尔从昨天回到学校，到现在都没有从宿舍楼出来过。那一双昂贵的黑色皮鞋，是不是也像踏雪一样踩踏了帕尔？那个笑起来眼角弯弯的，把学校当家的小姑娘。情急之下，我拿起墙角的砖头，用力敲碎窗子。帕尔浑身赤裸的躺在床上，胸前系着一条孤零零的红领巾，满满的一墙奖状都被撕成碎片盖在身上，散落在地上。胸口是一封信，就写在学校最常用的那种横格纸上，上面几个大字：林叔叔亲戚。很快救护车和警察都到了，还有背着长枪短炮的媒体。局长走过来，一巴掌打在我的脸上。林海鹏，你他妈的疯了吗？这么畜生的事你也干得出来？局长真的气狠了，我觉得我的牙齿都有些晃。我没有说话，咽下一口血水，被小胡等人戴上手铐，塞进车里。队长，这事是真的吗？小胡痛心疾首，似乎要哭出来。我什么话都没说，只是透过焊着铁栏杆的车窗看向车外。保安在一旁对媒体大声倾诉，谁能想到堂堂的刑警队队长会是个人面兽心的畜生？今天他一个人来办案，我就觉得有问题，没想到他打的竟然是这个主意。还有我们可怜的帕尔，帕尔从小就来我们这个学校了，把学校当家，今天就在家里让这个畜生给侵犯了。这个畜生还要杀死帕尔，要不是我来得及时，他就跑了。戚校长依旧哆哆嗦嗦的从蓝白格手绢擦拭着汗水。没调查清楚之前，请大家稍晚勿躁，一切请大家等警方的调查结果。戚校长的目光穿过无数的人，最后直落在邓副局长的身上。邓副局长烦躁的抽着烟，没有搭理戚校长，抬头望着教师宿舍4楼。这次的新闻比上次的更劲爆，刑警队长借破案之名在学校宿舍侵害花季少女。因为直接涉及到本地公安局的刑警大队队长，案件根本不可能交由本地公安局来办，加上舆论影响巨大，不到下午3点上面就派来专案组。邓副局长的新闻发布会，因为当时案件是由我侦查，也被专案组一并取消掉。当我路过李杰的审讯室时，李杰还在焦急地问我：林队长，你找到行车记录仪了吗？我是无辜的，我没有杀人，我只是路过，我不想死。
然后他就看到了我手上的手铐，声音便戛然而止：“林队长，林队长，你为什么戴着手铐？发生什么了？”专案组一行5人走进审讯室的时候，我第一反应竟然是看众人的脚和鞋。不知道为什么，看见那个一身正装年轻人脚上双那突兀的荧光绿篮球鞋时，我竟然有一丝庆幸。众人也发觉了我在看什么，年轻人有些不好意思地挪动脚步，尽量把脚藏在几人后面。专案组曹组长笑着开口：“林大队长不愧是干刑侦的，眼光就是毒辣。事发紧急，我们几人都来得匆忙。”这个曹组长看着我，就像同一个老朋友说话一般：“说说吧，怎么回事？帕尔怎么样了？”曹组长笑容一僵：“还在抢救，安排身体检查和 DNA 取样了吗？”林大队长，不需要你来教我们如何办案，更何况你应该认清自己的身份，你现在是嫌疑人。曹组长，我建议您对今天所有出入过教师宿舍楼的人都进行 DNA 采样，取样时务必你们全程跟随，不要让其他人插手。你就好好回答我们的问题就行。还有，请您尽快安排人去保护教师宿舍楼，尤其是4楼，那里非常重要，对整个案件特别重要。现场我们自然会保护。你先说说，今天你去学校干什么了？去调查李杰投毒案。李杰是清白的，他并没有投毒。你为什么要违反纪律，独自一人去？是不是早有预谋？李杰跳墙离开时是37分27秒，而李杰所说投毒的打散鸡蛋是37分28秒才端到案板上来。回答我的问题就行，不要所问非所答。你是个警察，你应该明白坦白从宽，抗拒从严。我可以坦白，你们先查清李杰的案子，接下来我一定会知无不言。林海鹏，法律不是买卖，破案也不是交易。这个时候你没有资格同我讲条件，先交代清楚你自己的犯罪过程。一模一样的话如回旋镖一样打在我的头顶。头顶的审讯灯在我与曹组长之间画下一条楚河汉界。我望着他，如同李杰在相同的位置望着我，无助又令人绝望。一切等 DNA 检验结果出来再说吧。从现在开始，除了李杰的案子，我什么都不会说。曹组长将桌子拍得啪啪作响，你现在敬业办案，对你的处境没有一点用。众人疑惑不解的表情并没有让我心中产生任何波澜。我选择靠在椅子上，闭目养神，脑海里一遍一遍回忆这几天发现的线索，直到它们逐渐成型，如蜘蛛吐丝般连成一张网。时间一点一滴过去，2个小时 DNA 检测结果出来，最快只用2个小时。我转身看着头顶的时钟，1小时58分，1小时59分，2小时。从楼上到楼下需要25秒。我在心里默念。23秒时，敲门声响起。曹组长，检测结果出来了，田帕当日确实被人侵犯，但 DNA 检测结果并不是林队林海鹏，而且田帕并不是首次被侵犯，存在陈旧性破裂。曹组长接过检测报告，第一时间打开手机向上级汇报。短短几天，2起骇人听闻的恶性案件出现在同一所学校，影响是巨大的，大到所有人不得不把目光看向这里，大到有人想掩盖真相也掩盖不住。在我闭口不言的这2个小时里，曹组长一共接了9通电话。其实不止9通，他后来手机直接关机，同时也让其他人不许碰手机。很久之后，曹组长从屋外回来了。学校教师宿舍楼着火了，从4楼开始的。曹组长打量着我：“你早就知道会有人去破坏现场？”那个穿着荧光色篮球鞋的小伙子开口：“田帕的宿舍在1楼，现场并没有被破坏。你们要查的真正案发现场就在4楼。”接过9通电话，曹组长应该也明白了，这9个电话没有一个是为我这个犯罪嫌疑人求情，更多的是与案件毫不相干的人在打听一些与案件和案件毫不相干的事，但所有话题都围绕着同一个中心学校教师宿舍楼。一个有着丰富办案经验的人很敏锐地察觉到了问题。你们2个留下看着他，其他人跟我去学校看看。我可以作为犯罪嫌疑人和您一同前去指认现场吗？曹组长看我一眼：“走吧。”几人要为我戴上手铐，曹组长挥挥手：“不必戴了。”帕尔怎么样？曹组长摇了摇头，没说话。我咬咬牙，忍下眼睛泛上来的酸涩。走吧，去看看真正的案发现场。我迈着沉重的步子跟在曹组长身后。火灾过后一片狼藉，易燃的物品都被烧得精光，还是依稀能看见很多不属于这里的东西。楼下的3层楼只有宿舍2头的厕所，4楼每一间屋子都单独配备了卫生间、马桶、大号浴缸、超大镜面的洗漱台，角落里的不怕水的座椅，被烧得4分5裂的床也能看出来曾经圆形的床体和高高的床头。几个年轻人在角落窃窃私语，这看起来怎么有点像那种场所的摆设。曹组长皱着眉头，拿出手机请上级派人增援，然后转头看向了我：“这便是你要给我们看的真正的案发现场吗？”我一个大男人那一刻突然有些想哭，说不清是委屈还是难过。
或者是知道真相后那种极致的绝望。我看着蹲在地上拍照取证的与我相处多年的同事们，明明都是并肩作战的熟悉战友，可是这一刻我骨子里都透露着一种抗拒和陌生。曹组长，不能让你们的人来做这些事吗？他们马上就道。戚校长呢？我四处搜寻都没有在人群中找到那个老头的身影。曹组长拍拍我的肩膀，是他纵的火，已经第一时间把他控制起来了。检验科的崔姐怪异的看我一眼，上午她才顶着压力帮我破解池战的手机，下午我就明晃晃的表达对他的不信任。我固执的背过脸，我有没被戚校长销毁的证据，但是我要求亲手交给你们的人，我亲自看着做检测。曹组长欣喜答应。在众人的目光中，我从池战的后备箱里拿出楼上5个房间的纯白色床单，请你们在每一张床单的每一个角落、每一寸布料上提取犯罪嫌疑人的信息。曹组长戴着手套严肃的接过，就像士兵接过旗帜。曹组长看我的眼神变了，不会让你失望。我被无罪释放，又以特邀人员的身份加入专案组。澄清的公告十分简短，经调查，公安局林某鹏当时并非为网传的侵犯杀害田帕尔，田帕尔系自杀，当时林某鹏正在对田帕尔施救，被保安误会，后续案情正在进一步调查。网上铺天盖地的质疑和骂声，官官相护，暗中包庇，恶评和谩骂从网络蔓延到我的现实生活中。有人打电话发短信，有人将油漆和大粪泼在我家门口。我住进单位，局长于心不忍，让网监科对负面信息进行了一波清理。我不在意这些，我根本顾不上这些。大家针对我的恶意，不足帕尔他们曾面临的1/1000。专案组又来了一大批人，所有人的目光都指向教师宿舍4楼这个隐藏在学校里的魔窟。案件的办理紧锣密鼓，却又默不作声。所有学校相关的舆情，包括对我的负面评价，一夜之间消失殆尽。戚校长并不配合，实战行车记录里的那小段视频和李杰拍到的，经过技术人员一帧一帧的对比，加上 DNA 的检测结果，核实了16号晚进入教师宿舍楼9人的身份。这是第一次，没有其他人。戚校长除了这句话，拒不交代其他。帕尔死了，与我45分钟的约定，是他亲眼看见的一个人在服用氟乙酸钠后会死亡的时间。我可以问戚校长一些其他案子的事吗？我征求曹组长的意见。曹组长看着缄口不言的戚校长，点点头。实战到底是怎么死的？田大壮和他妈不小心撒的耗子药，或者李杰恶意投毒，不是你们警方调查出来的吗？帕尔体内的体液经检测确定是你戚校长的。老头的脸色不再如刚刚那般平静，似乎有一丝羞耻。帕尔不是初次被侵犯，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14岁、12岁、10岁，还是7岁？只有你一个人？2个人？5个人？还是你们所有人？我死死盯着戚校长，一字一句缓慢地问他，直到我的情绪彻底爆发。你怎么下得去手？他还是个孩子，他把你当老师、当朋友、当亲人，甚至当父亲。你把他当什么？学生？情人？痉挛？还是用来进行肮脏交易的玩物筹码？戚校长终于撕下了脸上的伪装。是他要杀我，是他要杀我的。我这么多年对他那么好，供他吃穿，让他上学，给他在学校里远远超出普通学生的权利，让他活得像个人，让他活得有尊严。可是他竟然要杀我！戚校长似乎终于找到一个人可以分享他的委屈。我为他付出那么多，他竟然要杀我！你付出这些是建立在什么上的？是他出色的成绩，听话的性格，这么多年对你的唯命是从，还是躺在你身下幼小懵懂的肉体？这个画面我不敢想，每想一次，我的心就仿佛被满是尖刺的梳子划开一次。他不该委屈，他该死。我将一份份证据拿出摆好，我们从头来讲一讲池战的死吧。你不想讲可以不讲，我说你听。戚校长没接话，我便自顾自地开口。你从小就对帕尔洗脑，对他的侵犯是你给好学生单独秘密的奖励。我这句话讲完，戚校长满脸都是不可置信。我没有给他解释半分，继续往下说。帕尔一直乖巧又听话，为了这份奖励争优争先，直到不小心在你的电脑里看到李杰姐姐死亡的真相。同样的是，一群人对李秀秀做，他是那么痛苦和抗拒，一个傻子都知道反抗，可是帕尔却不知道。他本来不信这么多年你会骗他，直到他在视频里看到你的蓝白格手绢，听到你答应以后会把自己同样送给他们玩。帕尔怕了，他怕在他心里如恩人、如父亲、如神堤的人，这么多年都是在骗他。生物课后，他旁敲侧击问了老师，他的天在那一刻就塌了。戚校长死死盯着我，不知道是因为帕尔，还是因为我知道的这些不应该知道的事情。我继续吊着戚校长的胃口，咱们讲一讲帕尔是如何操作毒杀你的吧。池战的车放在教师宿舍楼后面，这里是全校唯一的监控死角。13号那天，帕尔约了李杰在宿舍楼后面见面，
他想告诉李杰李秀秀的遭遇，让他知道事情的真相。可是13号下午，帕尔得了一张3好学生的奖状，所以晚上你带着奖励去找他。帕尔没有见到李杰。14号、15号，帕尔通过学校机房的电脑搜索氟乙酸钠浸泡鸡蛋毒死人的可行性。同时，你和池战去李杰修车店讨论李杰赔偿划车问题，看到李杰卧室里对池战明目张胆的恨意。17号回到学校的帕尔发现池战车上的摄像头，借着要帮池战调试摄像头的借口进入车内，发现池战已经将内存卡拔走。在楼上目睹一切的你，下楼询问帕尔行车记录仪里录到了什么。帕尔看着视频撒谎说内存卡被拔走，什么都没有。可是当晚你就收到了池战的勒索，他发现你带人从帕尔后窗户进入教室宿舍楼，第二天一早才离开。焦急的你赶忙打开你笔记本电脑，那部连接整个学校监控的电脑，你发现12号帕尔进入你的办公室半小时后才出来。你回忆到你电脑里存着的李秀秀被多人玩弄侮辱的视频，你又发现帕尔15号进入学校电脑机房，你很轻易地恢复了他的氟乙酸那泡鸡蛋杀人的浏览记录和他13号约李杰来学校的匿名邮件。这时你还在帕尔屋内看到一盒锁在柜子里的鸡蛋，你以最快的速度破解了帕尔准备杀害你的整个计划。你认为帕尔打算用毒鸡蛋趁着你试餐的机会杀害你，让李杰顶罪。你看着咄咄逼人的池战，所以你选择将计就计，借刀杀人。18号一早，你先让帕尔通知池战换班试餐，只有你们3个知道换班的事，这对帕尔来说是一次绝好的机会，你为他创造的绝好的机会。等帕尔通知完池离开后，你发现帕尔柜子里少了一颗鸡蛋，而且帕尔确实去了食堂，帕尔果然信了。从监控视频里，你看到帕尔对鸡蛋做完手脚，你便又匆匆通知池战今天不换班。为了让李杰这个替罪羊出现在案发现场，你用虚拟号码给李杰打去电话，你让他4点30分准时出现在食堂侧面窗口。你告诉他你姐姐是池战害死的，池战手机里有证据，如果他愿意，你可以替他杀了池战，但是需要他替你顶罪。他只需要摸一摸食堂窗口的防盗窗，牢记食堂侧面氟乙酸钠和鸡蛋汤。等看见王师傅将打散的鸡蛋端过来，才可以离开。那个孩子头脑简单，你说这就相当于他亲手给他姐姐报仇了，他一定会同意。然后安排好这一切的你，从正门出来，到食堂侧面窗口与王师傅打招呼，趁机将氟乙酸钠粉末撒在食堂窗口。回到宿舍后，你在楼上看着李杰如期出现，池战到食堂试餐毒发身亡，帕尔在外面跑早操。接到消息后，你假装毫不知情地来到食堂，看着你计划的完美实施，在人群中一脚将池战的手机踢进水里。随后又故意让帕尔带我们去保安室看监控，让他亲眼看见池战的死亡，看到他犯下的罪恶。走访中，所有人包括你都把目标指向与池战有新仇旧恨的李杰。李杰被抓认罪，而且在你的布局下证据确凿。听完我的话，戚校长沉默了很久很久，直到最后抬起头嗤笑一声，你说的这些你有证据吗？即便有证据，人是李杰杀的，是田大壮杀的，是田帕杀的，怎么也算不得是我杀的。我只是恰巧与池战换班，像往常一样路过食堂侧面窗口，为了职责查看监控，这些能证明你说的话吗？不能，没有证据，你的这些话全部都是猜测。戚校长十分笃定，而他说的话也是对的，没有任何证据能证明他换班是因为他知道帕尔要毒杀他，包括帕尔同样也不知道。我忍住想上去打他的冲动。戚校长，你很聪明，几乎猜对了所有事情，可是有2件你猜错了。戚校长愣了一下，什么？第一，帕尔从来没想让李杰顶罪，帕尔奶奶说漏嘴，帕尔得知他妈妈的死亡真相，所以他想用这件事把他妈妈的死也再次牵扯出来。可是你却给李杰打去电话，教唆他制造证据，伪造口供，自首认罪。戚校长额头上有冷汗流下，这次他摸索半天也没有找到他的蓝白色手绢。我一面递过2张纸巾过去，一面告诉他，你的手机正在破译中，你是否打过电话？你心知肚明。那第2件呢？戚校长问道。其实帕尔13号下楼滑车时，你在楼上看见了，对吧？他不是为了制造矛盾诬陷李杰，你猜他是为了什么？戚校长想了一会，自暴自弃般持站的车正对帕尔的宿舍，他应该是想记录我侵犯他的过程，等毒杀我后，事情暴露他，以此脱罪吧。帕尔从来没有想过要脱罪，他就没打算自己活下去。他宿舍柜子里的鸡蛋是无毒的，是他自己在外面买的。他一直在犹豫着，如果自己下不去手，那么就用这盒鸡蛋换掉有毒的鸡蛋。可是17晚上帕尔回来后，他发现了他宿舍的活动舞台又被挪动过位置，那就证明16号晚上又有人上了4楼，16号没回家的4个孩子都再次遭到毒手。他绝望地拿着一颗无毒的鸡蛋换回一颗有毒的鸡蛋，打算等你死后和你一起以死谢罪。你说什么？什么叫和我一起以死谢罪？帕尔死了，他说他不恨你，他不恨我，他怎么可能不恨我？不恨我，他为什么要杀了我？
林队长，你在胡言乱语些什么？我从怀里掏出帕尔的信，展开给他看。那个面目可憎的老人终于变了脸色，从不可置信到掩面痛哭。戚校长，如果帕尔的死能唤醒你半分良知，那么请你把这些年的事如实交代，我会尽全力为你争取从轻处理。戚校长咬舌自尽了，就在审讯室趴着休息的时候，送到医院抢救无效死亡。死的时候嘴里还死死咬着他的蓝白格手帕，上面有着剧毒的氟乙酸钠成分，手帕在他贴身的内衣里装着。我在医院抢救室门口薅着头发，愤怒、无力和绝望再一次把我紧紧包围。我仿佛在一面玻璃墙后面，眼睁睁看着里面的菊与苟且，自己却什么都做不了。曹组长拍着我的肩膀，他死前认罪了，认罪了。他承认池战是他杀的，他通过监控录像、网站浏览记录等方式得知了田胖要毒杀他，所以他故意和池战2次换班，给李杰打电话让他顶罪。他还承认16号晚上带了9个人进入教师宿舍楼，对楼内的4个孩子进行了侵犯。那9个人的名字还有被侵犯的4个孩子，他都把名字一一写出来了。还有胖死亡那天，他确实侵犯了胖。还有呢？没有了，没有了。没有了。我不顾众人的视线，呜咽低吼，将头一下一下磕在医院的墙上。是因为我昨天和他说的那番话导致他的自杀吗？曹组长出言安慰他的手绢用高浓度的氟乙酸钠浸泡过，他就没有想过活着出去。如果不是你，那些事他一点都不会认。案子还继续查吗？你保存下来的床单之前被消毒清洗过，上面只检查出他交代那9人和留校4个孩子的 DNA。帕尔说的电脑已经被那场大火烧没了，视频根本找不到。戚校长的死亡线索到这就断了。曹组长平静的让我心惊。戚校长每逢周末的通话记录，所有周末有留宿经历的孩子，让他们面对面一一指认，总能把所有人都找到的。曹组长就那样看着我，静静的看着我，直到我从情绪中脱离，恢复冷静。回去吧。我找到了所有曾经有周末留校住宿经历孩子，无论男女，可他们都对周末留校发生的事情闭口不谈，就是普通的周末，什么都没有发生。他们4个是意外吧？什么都没有发生过。我什么都不想说。电话记录和各种社交软件的聊天记录都调取了，所有人都有冠冕堂皇的理由。戚校长为了学校的安保设施，为了图书的捐赠，为了给学生申请资金，到后来我甚至没有办法分辨对面说的是真还是假。曹组长他们为我停留1周后还是走了。池战的死因调查清楚了，我找到了池战微信群里的所有人，该抓的抓，该罚的罚，天南海北无一遗漏。帕尔母亲孙英的死，田大壮在审问下很快就交代了实情。因为孙英生完帕尔伤了身子，加上营养不良，怀孕总流产，在一次小月子里，孙英想要吃鸡蛋，被婆婆在鸡蛋里下毒毒死。田大壮2人就眼睁睁看着孙英毒发，孙英拼尽力气一口咬坏田大壮的下身，让帕尔作为田大壮唯一的血脉得以苟活。李杰没有杀人，只是受人教唆顶罪，证据充分也得以结案。然后案子结了，他们拍着我的肩膀告诉我，所有的案子都已经结了。我看着送来的表彰锦旗，似乎也吞下了一颗毒鸡蛋。全文完。番外帕的信。林叔叔您好，对不起，我是个坏孩子，我杀人了，是我杀了池老师，不是李杰。其实我本来要杀的人是戚校长。您一定也觉得我是个狼心狗肺、忘恩负义的孩子，对不对？戚校长对我那么好，我竟然要杀了他。我也不知道事情为什么就变成了这样。12和13号池老师的车是我划的，我想如果池老师安装了行车记录仪，那么就一定能录下戚校长带人进来的证据。我所受的教育和这么多年树立的3观告诉我，必须有人要把这件错事指出来，指出来才有改正的机会。戚校长说确实录到了，既然戚校长没死，既然总有人要站出来，那么等我死后，这份证据能算作戚校长的自首吗？你一定很好奇，为什么我明明想杀了他，又要这样？甚至连我自己也不知道。戚校长真的把我教得很好，他教我仁义礼智信，唯独没有教我耻。他明明是我生命里的那束光啊，可这束光的后面为什么那么黑？黑暗中有李杰的姐姐，周末留宿的女孩和男孩，还有我。您知道吗？我不久前才知道，我从小到大满心期待的奖励，竟然不是奖励，而是让人羞耻痛苦的猥亵。回想这么多年，我觉得我像一个傻逼，一个笑话。可是我心里又莫名的欣喜，他对别人那么残忍，只为我一个人编织了美梦，是不是说明我是不同的？他还是像父亲一样疼爱我的，他怎么可能不爱我？他给我吃给我穿，礼物零食新衣服，给我地位，耐心辅导我的学习，把我从烂泥里救出来，让我活得像个人，把我培养得闪闪发光。可是为什么又要让我得知真相，黑暗肮脏的真相？我查过，事情一旦暴露，迎接他的只有身败名裂和死亡。
我想过默不作声，可是我做不到。我无法忍受身边的人像李秀秀一样无助绝望的被侵害，我无法看着再有人像李杰一样，为了一个真相把自己逼上绝路。所以，我怨他，为什么要给我灌输这么正确的三观？为什么要教会我分辨对与错？为什么要站在黑暗里又让我看见光？我能想到最好的办法就是带着他一起死。如果他在事情暴露前死了，到时候无论池老师揭发与否，那么他活着的时候都是清清白白的。我奶奶用耗子药泡了鸡蛋给我妈妈吃，我用了同样的方法，我在鸡蛋上做了标记。我知道我爸爸和奶奶一定舍不得我妈妈的死不是意外，我想等戚校长死后把我妈妈的案件也查清，然后我就去死的。可是现在不行了，林叔叔，如果可以，麻烦您帮我查一查我妈妈的死。如果那天真的是他试参就好了。李秀秀遭受过侵害，有视频在他的电脑里。16号他还带人进了宿舍，就在4楼，留宿的同学或许遭受了和李秀秀一样的事。他做的这些都是不对的，可是他没死。他告诉我，他早就发现了我毒杀他的计划，电脑浏览记录、邮件，还有毒鸡蛋。他说他是故意和池老师换班的，还找来李杰顶罪。他说案件已经尘埃落定，只要我不说，没有人知道都发生了什么。我再一次犹豫了，直到我看见您。我知道您在查什么，您在找李杰不是凶手的证据。是啊，如果再错下去，死的便不只是池战，还会有李杰，或许还有更多的人。我没有第二次再杀他的勇气了，可我也没有活下去的勇气了。所以林叔叔，我将这一切都告诉您，您帮帮我，也帮帮他。他一直说我恨他才会杀他，我想了很久，我恨他吗？我不恨他，他像老师，像父亲，像拯救我神，我怎么可能恨他？我现在依旧很爱他，只是爱他爱得很痛苦。